美国司法部上个星期发布声明，起诉了一个美国陆军第一位变性军官，因为他试图要把几位美军重要人物的病历或者是健康状况给一个假扮成俄罗斯的探员的间谍。现在看一下新闻片段。Henry held a secret level security clearance as an internist at Fort Bragg, headquarters of Army Special Ops. Major Henry has been in the spotlight before, making headlines as the first openly transgender woman in the military. The Justice Department says Henry and Gabrielian met repeatedly with an undercover FBI agent who they thought was a Russian embassy officer.A grand jury indictment alleges Gabrielian told the undercover agent that she was motivated by patriotism to Russia. Dr. Henry allegedly told the agent they would help Russia all they could. The two allegedly offered private medical records of five military veterans or relatives that they thought the Russians could exploit. Gabrielian allegedly called her spouse a coward for being concerned.About violating the health privacy law. 他老婆骂他是懦夫，我不知道就是有勇气把下面。Anyway， 我很喜欢我们有一个观众每次在留言板说：“你们很惊讶，民主党会做这样的事情，你们很惊讶吗？”我们的确没有很惊讶，但是就是没有人报这些东西啊。那今天又出来一个发生这种事情，你们很惊讶的事情。谁会想到有一个严重精神疾病的男人会做一些很奇怪、很不合常理的事情？一个男的神经病到自己认为自己是个女的，从军之后不知道该效忠哪个国家，又是一个人咬狗的新闻，你很惊讶吗？从军英文是 service 服务的意思，跟日文的 samurai 士这个字很像。现在美军变成了一个骄傲的社团。里面有各式各样为成员服务的项目，这不但让我们的军人更不适合在战场上生存，美军不是一直以来都是这个样子的，大概在很久很久以前，差不多十年前吧，美军是一个重视服务的组织，不是为了种族平权政策服务，不是为了同性婚姻服务，不是为了什么跨性别平权服务，纯粹的是要服务美国跟美国人。强壮而且勇敢的男人从军，牺牲自己的时间甚至生命来保护我们。现在这个制度完全相反了，不只是我们的军队，美国从里到外的公共服务到私人公司，而且这造成的伤害已经远远超过男人穿裙子而已了。在普通公民层面 ，Virgin Airline 维珍航空，这是个英国的航空公司啊，刚有一个重大宣布，是要改变他们空服员的制服。那制服没有什么改变，只是现在空少可以穿得像空姐，空姐可以穿得像空少。他们说，我们改变了我们的制服规定，让我们的空服员、飞行员跟地勤人员自己可以做出选择，选择出他们要知名设计师 Vivian Westwood 的设计出来哪一个性别的制服来代表他们自己。那我第一个想要的东西就是，各位还记得就是曾经客服人员的工作定义是要来服务客人的时候吗？不是说客服人员是。整个服务业，我在大学的时候在服装零售业上班，当时我记得我们的工作就是让客人得到他们想要的服务，客户之上，客人是我们的衣食父母，我们的工作就是要来服务客人。我坐飞机的时候，我并不太想要看到一个大老爷们，穿着红色的裙子在这边送餐。我只坐过 Virgin Airline 一次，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好像是从达拉斯坐到 LAX。我大概以后也都不会做了，但是如果我又必须再做一次的话，我并不想要看到一个男的男扮女装当我的这个空服员。我身为客人，我并不喜欢这样的东西，而且我不在乎你的什么平权、什么平等之类的东西，因为我是客人，我是坐飞机的，我们的工作不是服务他们，或是在乎他们、喜欢他们。但是他们的工作是空服员，他们的工作就是要服务乘客才对。我当时在 Armani Exchange 工作的时候，我的工作就是服务当时的客人，不管是同性恋还是异性恋，不管他们买多少钱， Armani Exchange 不是我开的那间公司花钱来买我的时间来服务客人，那个就是服务业。但是现在完全相反了，现在客人、乘客有义务要让这些在服务业工作的人
感觉被接纳、被喜欢、被庆祝，就连我们的军队也变成这个样子。军队一直以来强调的都是牺牲，不在乎牺牲这两个字的军队就会是一个很弱的军队。一直以来强大的军队都是强调就是你进入军队，你牺牲你生活的平静、安全，把自己放在一个很不安全的地方、很艰苦的地方，不洗澡，扛一堆东西，赚的钱还只有一点点，吃的又很烂，很烂的工作环境。但是你这么做是为了要服务那个国家的大众。现在看到我们的军队，现在我们这边的都是什么？这是我的人权，身为一个男人，我的人权是来当一个女兵。不是的，军人没有人权。军队从来就不在乎一个人的人权，他一直以来都不是一个在乎人权的机构。当你申请进入军队的时候，你就是把你的人权直接交给了政府。军队一直以来都是为了牺牲，为了其他人而牺牲。但是我们现在已经不可以有这样的想法了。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的军队会不断的衰败。现在军队还会找不到人，甚至讨论是不是要开始征兵制。我是完全反对征兵制的。只会创造出来一堆弱小的军队，一堆弱小的军人，一堆人在军队里不知道在干嘛，纯粹是浪费时间，因为他们根本就不想要服务国家或是那个国家的人。而募兵制会失败的原因，就是因为那个国家没有任何的理由想要让人服务的意义存在。但很不幸的，这个就是我们文化的方向，找不到人服务，所以必须要强制的逼迫人服务。这个有另一个名字叫做奴役制度，或者叫做共产主义。讲到共产主义，就来讲到我们下一个新闻了。OK，